多头行情到，连带美超微供应链大进补，相关台厂全都跟着沾光。哪些个股值得留意？来听专家分析。机器手臂夹起零件，精准放入。美国超微上调全年财测，相关的供应链台厂也跟着沾光。包括优群，包括南郡国际，包括茂达以及华泰，其中我们就挑啊南郡国际这一档个股来做一个深入的探讨。南郡国际在四月份的月营收是月增 2.9%， 那跟去年同期比啊，则是大增了将近一倍哦，年增 89%。至于说今年第一季的 EPS 啊，它是小赚啊 0.72 元。那以今天来说的话，南郡啊，它中场是跌了一个8块，收在 211.5。不过盘中啊，依旧是持续的一个写下近期新高哦。那因为它四月份的一个啊营收啊，除了双增之外啊，它还是创了二十个月以来的一个新高纪录。此外啊，观察啊，它第一季给出的一个财报，包括毛利率 25.05%， 盈利率 10.86%， EPS 啊 0.72 元之外，三率三升啊不在话下。但是跟去年同期比啊，各位盈利率啊它是顺利的由负转正，而且它的一个 EPS 啊也是由亏转盈哦，跟去年啊同期的一个比较。目前作为美国超微 4U 以下伺服器滑轨的独家供应商，未来 GB200 也将采用 2U 机箱设计，营运有望大进步。那也随着伺服器的一个新客户跟新产品的贡献放大，2024年的一个营收的一个营占比啊，渴望啊来到啊这个接近40%哦，35%到40%。所以整体来说的话，对整个的一个获利结构会有正面的一个帮助。所以短线上啊，其实啊南郡国际股价已经缓步的一个向上要攀尖哦。后市留意法人持续大买进的一个动能， AI 大多头行情到来，也连带美超微供应链跟着进补，有望缴出亮丽成绩单，法人市场都看好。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。